到 Rose 跨海提高。今天表演这个，哎，一看造型就应该是粉粉的哦，柔美窗帘，有粉红色又有黑色，柔美窗帘啊，怎么会第一次？您要的窗帘再柔美，应该就是了。不要攻击别人。好，那我们用最粗浅的判断，最近来台湾最红的，最红的是谁？他们今天可能就唱表演 Black Pink 粉红色黑色，对。真的，你有在看吗？有啊，你都 pink 哦，黑猪啊，好讨厌 ，pink， 哎，我刚刚没有，哎，没有听清楚，哎，我当可，我宪哥认识我那么久，我一向都不会跳舞，肢体算是有点残障，头上有伤害。文姐真的很认真，你看她的后背的沙龙巴斯，看看，啊，对啊，我贴那么多沙龙巴斯，极小贴，极小贴，真的，你可以跟。因为我生过小孩，沙龙 pass 嘛。我生过小孩，那我骨盆比较松，我比较松一点，我而且我跳到鼠膝部都拉伤哎。他还没跳的时候就说他遇到了，鼠膝部拉伤看不到了。喂，我真的去复健很多，因为我一开始是跟我女儿小朋友很喜欢 Blackpink 哦，对。但是我学着学着我就开始更有兴趣，而且一开始我连小孩子都跳不过哎，你不要撕啦，你的衣人就跳不好，就跳。会粘到毛，这个是我两个女儿，哎呀，好可爱，看一下看一下，哎呦，真的呢，你看以前跳的真的有点笨啊，同手同脚的，这也不过是三个月前呢，这我女儿啊，啊，可爱，可爱，这小女儿，哎呦，两个这么大了，对啊，好快啊，哎，以前我是跳的比我女儿还烂呢，哦，右边这个是谁啊？哦。他很会扭哎，哎，那个是别人的小孩哦，别人拍谁拍？我右边那个别人，哎呦！但是我的意思是我跟拉拉会觉得，不管几岁都不要放弃梦想，当然对。那我就想说，为了女儿，然后我想要也开始学舞，因为我想要跟他们一起快乐，陪他们健康快乐的长大，成为他们的朋友，对，不要拒绝成长嘛。今天就给你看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人家说老狗学不了新把戏 ，No， 我告诉你，老狗只是累了，对。他们想休息，他们把戏可多了。今天就给我们带来这段香香的宝乐。We are Blackpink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哎哎，这不是夏拉吗？对呀。哎，这不是，这不是女王吗？不是啦，是小瓜。哦哦，这个，石油。激素。哇哦！激素，激素。大家准备来朝圣了。
哎呦，我的拉拉，哎呦，哦，拉拉怎么肿出来啊？拉拉，哦，耶，崩坏呀！哦，真的是没话讲，鞋子穿到有没有跳到已经掉下来，真的真的哇，很拼命的。语文就是基础是吧？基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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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弗劳尔基础，因为基础了。我生日跟基础只差一天，差一天。然后我从来都不会跳舞，差一天。差一天也要讲，我比他大差几年，我比他大了整整18岁。哇，然后很明显呢，不输给他，不输给他。哦，真的让人感动，对啊，真的啊。我想要跟我女儿讲，妈妈做到了，我真的感动快哭了。我以前陪我女儿跳舞的时候，连半首都跳不完。对啊，然后我那时候刚得完 COVID-19，跳舞怎么会叫喘啊？这叫长新冠啊，长新冠，喘到哭出来。然后我就一直觉得说，我会不会不到他们成年我就死？死了！喂喂喂！对啊，呸呸呸！然后宝贝女儿，你都不知道妈妈以前红的程度，对对不对？然后我总不能永远给你看以前的影片嘛，对，你给她看影片，她竟然要去看 Brad Pitt 的影片，就这样。妈妈今天 Brad Pitt 做得到，妈妈也做到了，好吧？一个一个给你们介绍，就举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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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举手。然后拉拉当然就是 Jenny 了嘛 ，Jenny。然后这一位就是 Lisa 了嘛 ，Lisa 味道很强。这一位是。七小瓜嘛，对，小瓜小瓜，哎哎，你刚跳到一半，你知道怎样吗？我们就说到 Rose 跨海提高，哎，不是我们表演而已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原本呢，我要模仿是 Lisa， 因为妹妹想模仿，就说好给她，然后我就模仿 Rose。可是因为我知道我戴的假发都一定会很丑，所以我后来一化完妆，一化完妆，我以为我模仿的是那个自由玫瑰，自由玫瑰超像的，好像哦。有没跟？不会啦。有抓到清楚。我们要谢谢小瓜，小瓜真的谢谢你，谢谢谢谢小瓜，真的很厉害耶！来来，请老师跟我们讲评一下感受什么？老师不敢，但因为我觉得平常我在舞台上跳舞啊，其实很真的蛮喘的，然后又要唱歌，但我觉得他们刚刚表演那个表情都顾得超好。有，我觉得表情控管是跳舞在唱歌是最难的，所以我觉得非常厉害。对对啊，这个演 Lisa 的对不对？对啊，他19岁，19岁，下拉也出唱片了，哎呦妈！我是一个顶出舞曲，阿妈唱，阿妈唱跳舞曲，现场唱一下好不好？唱跳，他说可以吗？他可以吗？鞋子现在长，他开口笑，我现在太激动了。要现场唱跳一段吗？可以吗？跳一段，跳一段，好啊！来来来来来来，阿妈跳。哎，林简清他跳起舞来也是很棒的，对，很稳，很强哦，他很强，无所谓，相当稳。哎呦，这个不行，这样可以吗？也可以啦，也可以。哦，来段音乐给他好不好？来，欢迎下啦。怪我心狠手辣。
而且还高低鞋这样，高低脚，这个叫拳化少壮。是，这跳舞这种活儿还是要从年轻人来做，跳舞真的好美。跳完之后也不空气不喘。未来来讲，走上大舞台的时候，演唱会你不止歌艺要好，对啊，你的舞蹈也要很棒，是一种。